跟我说，哎，你这个你要上车我就上了，你要发动我就发了，往前面开车好 OK， 你往后面倒车 OK， 好了好了，你下来吧。我下车以后把细节跟我说不行，我自己抱在他的后面就跟他说，哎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请问我弄什么做，他就回头都有发脾气跟我说，我说不行就不行，你还要问我吗，滚走走开，我没有时间跟你说话，三个月以后你再过来考试吧。我们这边的法律就这么规定了，对，如果不行必须等待三个月。我没有等三个月，我没有离开，我就马上打电话给那个朋友，我先跟他说刚刚怎么回事，当然他先拐我，吉姆你干嘛自己